我要给你们的任务是，你们俩灵魂互换，戚薇演尔康，沈腾演紫薇。太好了！哎，最好这个。我今天这身份，我演尔康才是反串啊。哎呦，好像，哎呦，紫薇，不要碰我！紫薇，你不能这样伤害我，这样我会一命呜呼的。啊！他嗓子怎么这么粗啊？你和他看雪、看月亮，看了一整夜，从诗歌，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，我都没有跟你看雪、看月亮。也没有和你从事歌舞和舞歌谈恋爱的事情。紫薇，你怎么跑那么快呀？你是兔子啊？你听我说，你看着我的眼睛。你看着我，我是你爱的尔康，你看着我。我不该跟他看星星、看雪、看月亮，聊整整一天。那你以后要跟谁看星、看月亮，谈到人生哲学？我只跟你看雪、看月亮，从诗词歌赋聊到人生哲学，跟你整整聊一天，永远在一起，好不好，我的紫薇？不好，不好！他已经站在我们中间，再也不可能消失了。紫薇，紫薇。我心好痛，紫薇啊，我爱的人是你啊！我那天看到你在贵宾楼喝得烂醉，你知道我有多痛吗？啊啊啊！来，该你读诗了，我是爱你的紫薇，紫薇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山无棱，天地合，才敢与君绝。小傻瓜，小傻，来。